黄的夜晚，霓虹灯璀璨，点亮黑暗，赶不走孤单。午夜和白天不停地转换，游走在街头，思念的孤单。相聚的狂欢总是很短暂，占有的怀抱总让我温暖。无聊的回忆让人很心烦，我又想你了，战友在哪端？没有你陪伴，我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慌乱，不知怎么办。没有战友的日子，我真的好茫然，整天就像丢了灵魂一般。没有你陪伴，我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慌乱，不知怎么办。你们不在身边，真的好不习惯，我的泪已流干，你们管不管？疯狂的夜晚，霓虹灯璀璨，点亮黑暗，赶不走孤单。午夜和白天不停地转换，游走在街头，思念的孤单。相聚的狂欢总是很短暂，占有的怀抱总让我温暖。无聊的回忆让人很心烦，我又想你了，战友在哪端？没有你陪伴，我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慌乱，不知怎么办。没有战友的日子，我真的好茫然，整天就像丢了灵魂一般。真的好孤单，我的心好慌乱，不知怎么办。你们不在身边，真的好不习惯，我的泪已流干，你们管不管？
America's Voice family. Are you on Getter yet? No? What are you waiting for? It's free. It's uncensored. And it's where all the biggest voices in conservative media are speaking out. Download the Getter app right now. It's totally free. It's where I put up exclusively all of my content 24 hours a day. You want to know what Steve Bannon's thinking? Go to Getter. That's right. You can follow all of your favorites. Steve Bannon, Charlie Kirk, Jack Posobiec. And so many more. And the best part? You can watch Real America's Voice right there on Getter. Live. So join the conversation. Hop on the Getter chat room. Engage with patriots who are just like you. Good morning, Getter friends. We're breaking news, we're delivering the truth, And we're doing it on Getter. Every single day. So don't wait. Download the Getter app now. Sign up for free and be part of the movement. It isn't just an app. It isn't just a social media platform. It's a community. Hey, Real America's Voice family. Are you on Getter yet? No? What are you waiting for? It's free. It's uncensored. and it's where all the biggest voices in conservative media are speaking out. Download the Getter app right now. It's totally free. It's where I put up exclusively all of my content 24 hours a day. You want to know what Steve Bannon's thinking? Go to Getter. That's right. You can follow all of your favorites. Steve Bannon, Charlie Kirk, Jack Posobiec. And so many more. And the best part? You can watch Real America's Voice right there on Getter. Live. So join the conversation. Hop on the Getter chat room. Engage with patriots who are just like you. Good morning, Getter friends. We're breaking news, we're delivering the truth, And we're doing it on Getter. Every single day. So don't wait. Download the Getter app now. Sign up for free and be part of the movement. It isn't just an app. It isn't just a social media platform. It's a community.尊敬的战友们好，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好，盘古大哥好，跟着北美教练好，非常开心啊，又在盘古论金跟大家见面了。首先请盘古大哥跟战友们问个好吧。周哲好，导播跟着美美教练好，屏幕前的观众们好，战友们好，我们很开心再次来到这个盘古论金，看看今天给大家带来的什么，谢谢。每一期都很劲爆，希望一会儿别被黑掉就好。好，那今天呢，我们来到第27期了，真好啊！爱妻哥，爱国先生啊。好的，那有两件事的一个先后顺序啊，我是没太搞清楚，就是班农先生他在节目中提到了中共他要先通过发动政变拿下韩国，然后再入侵台湾，我就没整明白他这个战略上的考量，或者说一个必然的联系，说中共他在玩的是一个什么套路？为什么非得先拿下韩国，然后再入侵台湾？他这里头啊应该从两个角度去看这个问题。首先一个呢，关键点是什么呢？就是说美日韩啊，它是一个应该是在亚太地区的北部呢，它形成一个军事联盟。那个其中韩国呢是最重要的一个军事联盟的一个支点，因为它离共产党的那个豢养的那个北朝鲜是最近的。而且呢，韩国离中国是最近的，离中国大陆是最近的。如果要是斩首的话，韩国是最好的一个基地。所以说，从军事同盟的角度来讲，那是相当于一个叫前置阵地，是军事上一个非常有利的位置。那么在南边呢，它跟澳大利亚和这个印度构成了一个南边的一个屏障，所以澳大利亚成为共产党要突破的另外一个点，一南一北。那么在这个东边呢，因为日本是一个很强大的军事国家的存在，它跟美国的联合呢，共产党一时半时很难突破，所以它使用的是叫分化瓦解的方式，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它用的方法就是叫过去不是那个三国时期不是讲过嘛，叫这个明修栈道，暗度陈仓嘛。所以他现在成天喊着这个旗号叫武统台湾，武统台湾，但他实际上执行的是呢，用的是这个司法超限战的方法，用的是司法叛乱的方式，在夺取这个西方的政权。所以他一边高喊着武统，一边实际上是底下用的是这种玩的是暗器。你比如说新加坡是如何倒下的，很多人没有去追问；巴西是怎么倒下的，很多人没有去追问。同样，香港被倒下了以后，人们看到了，哦，原来用的是黑警，但是在黑警之前，实际上也是对香港实施了司法超限战，
都是司法超限战、司法叛乱，然后才进入到状态。那么同样这件事情也发生在韩国，韩国用的是一样的方法，是用的是司法超限战，然后到司法叛乱，再到夺取政权的方法。他是对这个前总统进行这个弹劾不成以后呢，就是以这种虚假诉讼的方式让你失去权利，然后让副总统接管，副总统再给你用弹劾的方法失去权利，让他准备好的人接管权力的一个过程，这就是叫司法叛乱的一个方式。同样，他把这方法用在了美国，但是呢，美国呢是在这个新中国联邦在郭先生的唤醒之下，终于醒悟过来了，所以是在这个叫司法叛乱的边缘。那已经醒悟了，现在是在美国是处在司法叛乱的这个状态当中，只是说，有一个提前这个觉醒的过程，所以说没有受到那么大的伤害。但是韩国呢，是处于一个就是在崩塌的边缘。那么这次呢，等于说虽然是共产党是失守，但是并没有他停止他的司法叛乱，但是他这个做法是什么呢？就是攻破了你这个北边的这个屏障，军事同盟屏障，美日韩的屏障。你看现在美国不提美日韩屏障了，现在美国在提美日安保，很少提美日韩，因为韩国现在处于一个极其不平稳的一个点，有可能会政治上出现剧烈的震荡，这样的话就会影响到它军事上的这个安稳，也同时呢，在军事合作问题上有很多的情报系统也受到了这个制约，所以说现在美国很少提了，但是还是在保持着关注，也保持着压力。那么这个北边的军事同盟如果出现了裂缝以后，他就敢对台湾实施武统，动用武力了。就说任何人他的尤其像共产党，他也要背靠着一个被安稳的环境，就像有人打架一样，他要背靠着一堵墙或者一棵树，形成一个屏障。同样，共产党如果敢对台湾的话呢，韩国就可以在他背后动手。这样的话，就等于说对共产党来讲，共产党军队来讲，他叫腹背受敌嘛。所以从军事角度来讲，可以这么来理解。但是共产党他这种邪恶的这个做法，3F 美国的这个做法，你可以完全把这个3F 美国用在3F 世界上头。任何民主世界、民主国家都处在共产党3F 环境之下。他的目标绝对不是夺取一个香港，夺取一个新加坡，夺取一个韩国，而是他要夺取全世界。他拿下了英国，拿下了法国，接近拿下德国。现在是他最期望的是拿下美国，没拿成，所以现在美国呢是全世界最强大的军队、最强大的经济，所以说呢，美国的反击可以带来全世界的重新的复苏的一个过程。这就是为什么郭先生一直讲要以美灭共，要唤醒美国的核心原因，这是唯一的方法。现在这个方法我们正在走向成功的过程当中，就是整个格局是这个格局。Over。谢谢潘公大哥。所以共产党共产主义的这个沙子想要流遍全世界的，它要渗透到全世界的，所以不是那么简单的。而且今天这个话题在文化方面，只要你们家有孩子的、有孙子的，是不是有下一代的，你肯定会喜欢，对你至关重要。看看共产主义和共产党是如何洗我们全世界人的脑的。那接下来把时间交给潘公大哥，谢谢您。好的，谢谢。我们一直常说一句话，叫共产党是万恶之源。这个万恶之源，大家从大陆出来的人都知道共产党的恶，也知道共产党的坏，但是呢，就是说为什么它成为世界的万恶之源，这是很少有人去认真的去了解和思索的一个问题。但是我们通过今天的话题叫 DEI， 它是一个邪恶议程的意识形态工具，通过它的一些现象可以告诉我们很多的内容。同时呢，你也可以看到这个邪恶势力它对我们的这个人类的这个攻击，这次攻击它不是仅仅停留在司法上，它是一个全方位的，它从意识形态上就开始了，它从这个孩子的教育上就开始入手了。这个都跟什么呢？全球主义、国际共产主义、中国共产党的他们所有的这个对全世界的这个人类的这个最终的控制做的很多的铺垫的工作。过去呢，我们是在无意当中没有意识，它也是在潜移默化当中，但是它已经深入到了你生活中的方方面面，这个叫存在于你这个整个人的成长的全过程，包括你的孩子、你的这个下一代、孙子辈的，都已经受到了这个共产党的这种意识形态的影响。但是呢，我们一直处于无知和没有察觉的状态。现在呢，
通过美国的这次觉醒，通过川普总统的在这个政府令当中停止这个叫 DEI 的这种文化意识的这种结构的传承，让我们看到了威胁，让我们看到了过去他们所做的这么对人类的相当于文化洗劫、意识洗劫的一个方式。它洗劫的不光是财富，不光是你的权利、人权和主权，它还要洗劫你的意识。那么今天我们就是从这个 DEI 开始谈起。请导播放下首页，我们就说为什么说 DEI 是邪恶意成的意识形态工具。实际上过去啊，在这个尤其是美国过去几任政府，你看到一个特点，就是说几乎所有的美国人各个机构都有这个 DEI 机构，而且这DEI 机构呢是美国政府资助的，而且大家都把它认为一个什么呢？就是认为它是一个合理化的，是一个倡导平等的，这个是一个包容性、多元文化型的，而且大家一直过去都是讲的是这个嘛。所以，但是呢，你是细细的研究它，你发现是什么呢？它等于说给你转换了意识形态。在西方国家是没有政治正确的，但是有了 DEI 以后呢，西方开始讲政治正确了。只有共产党、只有集权才讲政治正确，而西方是讲究的什么？多元文化是讲的是什么？独立思维，讲的是自由平等，讲的是自由言论。结果呢，出现了限制言论，出现了审查言论，出现了政治正确。这些问题是怎么产生的？为什么会发展到今天？为什么共产党会影响到全世界的今天这个样子？那就是从 DEI 开始的。那么为了让大家更容易理解，对吧？这个尤其是我们这一代人成长都是什么呢？在这个中西方文化的共同交融之下成长过来的。比如说，过去我们小的时候经常读的叫格林童话。格林童话呢，这个是我从小叫我有印象开始起，作为这个父辈，这个母辈经常给我们讲的故事，就有这个格林童话。格林童话当中，其中有一个叫白雪公主。这个相信大家都有这个印象，对吧？现在同样也有这个白雪公主这个故事。那么为了让大家恢复这个记忆啊，我们先请这个导播放一段关于白雪公主的这个故事的梗概啊，然后让大家稍微回忆一下记忆，然后我们再沿着这个故事给大家展开。好了，请导播到第1页，我们放下这段小动画片。因为时间比较长，我们就不放完了，放到中间会停下来。好的，谢谢。童话。白雪公主和7个小矮人。回忆到这儿啊，这个因为故事很长啊，这段呢，就是说我们从小就开始在格林童话选当中看到的故事。这个故事呢，因为它是一种欧洲啊中世纪的一种传说，它是民间传说，它不是这个传奇，是个民间的传说。这个传说呢，它其实故事那个含义很深刻，它谈的是大家可以看到这是白雪公主她的诞生的场景。这个里边大家看到了，叫白色的雪、白色的皮肤、雪一样的嘴唇和这个黑色的头发，这是什么呢？等于说上天给他的一个原创。然后这里边谈到的，你可以看到的是叫信仰，谈到的是上帝，谈到的是爱人的情感嘛。那个同时呢，又谈到的是生和死。他的母亲在给他诞生的当天，他母亲就去世了嘛，也就是生和死。但是后来呢，这个他的这个为了他的这个叫国王的父亲，为了照顾他，又娶了另外一个这个后母，也就是继母。这个继母呢，他的贪婪，还有他的这种黑暗的魔法和控制，他不仅控制了王宫，不仅控制了国王，还控制了这个白雪公主的未来。但是呢，他的这个叫美貌的这种叫贪婪。最后呢，这个他在问魔镜的时候，魔镜总是说世界上最美的女人不是她，是这个白雪公主，所以他就一心想把白雪公主弄死。后来呢，他发现这个白雪公主出逃以后呢，跟7个小矮人在一起，这个快乐生活的时候呢，所以他就扮作女巫去送去一个毒苹果嘛，然后把这个白雪公主就给毒死了嘛。所以说呢，这就大家看到了，一个是生，一个是死，又出现了一个死到复活的一个过程，然后最后呢，这个又出现了这个白马王子和这个白雪公主复活以后呢，他们从梦中情人变成了一个，这个就是永恒爱情的一个整个过程。你可以看到灵魂的安息，可以看到这种毒后的复苏，很多这样的故事在一个这个传说民间传说当中给你已经形成一个定格。我们小的时候就是在这种故事当中成长长大的，在这个过程当中你看到了一种文化，看到了一种叫
正义，看到了一种叫黑白的对比，邪恶和这个善良的对比，看到的是什么呢？邪恶终究被铲除的一个过程，这就是过去我们从小长大。我相信很多的战友也是在这个环境下成长过来的。那么这个故事讲到什么呢？讲到这些细节呢，我就不再说了，请打不到第2页。这些细节呢，告诉了你这个它的这个故事的由来，还有这个故事呢由历史背景到现在的很多的灵感，同时呢还有一些丰富的主题。我们到第3页啊，第3页它有很多的丰富的主题，它特别讲了善恶的对立，在这个片子上你可以看到，讲到了妒忌和美貌，讲到了死亡和重生，讲到了家庭冲突，讲到了这个叫纯洁和救赎，还讲到了成长和独立的整个过程。这个故事呢，就其实内容主题非常的丰富。然后最后呢，是在什么呢？在围绕着这种善恶斗争、嫉妒、美貌、死亡和重生中展开。然后你看到的这种道德的成长，对吧？道德的这个回归的整个过程，重新塑造了一个叫白雪公主的一个跨越时间、跨越文化的一个永恒的形象，在我们心目当中，对吧？那表现在最突出的特点就是白。表现突出特点就是人和自然的和谐，表现突出的特点就是道德和这个永恒。但是呢，这个请导播到第5页，到第5页你可以看到，白雪公主作为一个从儿童启蒙教育当中的一个简单的文化，这个表现，被在这种不知不觉当中被修改了。大家可以看到上面这张图片，那就是传统的白雪公主的，不管是动画片也好，是这个儿童的这个图画片也好，大家都知道，对吧？这个是白雪，皮肤血一样的白，红色的嘴唇，像鲜血一样红色的嘴唇，黑色的头发，它是一个上天产生的一个非常自然的一种美。然后它和小鸟的这种和谐，小鸟也引导它跟7个小矮人相遇，同时呢也是这个小鸟陪伴着它从这个生到死，从死到复生的整个过程。但是呢，你可以看到现在新的文化，对吧？在这个联合国的教科文组织之下，在美国的华尔街之下，在被中共操控的整个教育体系里头，把这个文化给你彻底改了，改成什么呢？改成了黝黑的皮肤，对吧？美丽的小鸟变成了黑乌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种文化，它从这个儿童的启蒙教育当中就给你干什么？叫潜移默化当中就给你修改了它里头的内涵，把一个永恒的主题变成了什么呢？变成了他们的政治方向，变成了他们DEI里头要求的内容。也就是说，通过一种在潜移默化当中的文化的这种渗透，把我们这一代人对白雪公主的认知，这种永恒的道德的美丽的形象，变成他们需要的政治的这个所谓的多元的、所谓的这种包容的这种文化，是一种叫釜底抽薪的一种现象。那现实当中你可以看到，请到不到第6页，你可以看到白马王子，对吧？这个1950年的时候，左边这张图片是上边呢是1950年的白雪公主的形象，那么2025是中间出现的这个白雪公主的形象。那么再有50年之后，你会看到以后的白雪公主会变成这样的最底下这个形象。这就是什么？他们这个文化叫渗透到文化剽窃的整个的发展过程。同样，白马王子也从欧洲传说的白马王子变成了非洲土著的这个头领的这种形象。这就是整个叫文化叫阉割和文化剽窃的一种方式。同时呢，还加入了政治正确。本来这个白雪公主她是一个非常美丽的，是一种叫中世纪文化的那种优雅、绅士和这种这种叫什么呢？应该叫公主的那种形象，变成了啥呢？变成了现代这种政治正确的一种方式。你再看刚出版的这个2025年的白雪公主，你可以看到几个剪切的镜头，就告诉了你，她已经完全背离了原来的中世纪文化的这种传承，完全是加入了政治元素。好，请打播到第7页，我们放下这段视频。所以大家看到了吗？变成了一种喧嚣，变成了一种叫
非洲土著的一种欢乐，变成了一种叫什么呢？一种民间的这种舞蹈，而且中间穿插了黑和白的这种交融。所以说，对于儿童来讲，对于完全一张白纸一样的孩子来讲，它是很容易被渗透、很容易被污染的一个过程。以后你再去修正它，非常的难。那么为什么会发生这样的事情？这样事情是怎么来的？我们要从什么呢？从联合国的这个2030的这个议程倒着看，就容易了解这个问题了。请打回到第8页。第8页呢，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现在很少有人去谈论这个世界经济论坛经常涉及的叫2030议程。2030议程是以联合国名义推动的，是在这个世界经济论坛操纵之下的一个叫没有和你商量的，你必须面临也必须执行或者是被执行的一个叫计划，而且是已经开始实施的计划。这个计划，而且他们是有14个国家已经签署。不仅是签署了，而且要在2050年来完成，也就是今年他们要完成所有的东西。那么这个所谓的2021到2030议程呢，原来是2025议程的，现在等于提前了20年。它非常明确，其中简单的跟我们相关的简单的东西可以跟你讲。第一个呢，私人不再拥有汽车等交通工具，然后呢要限制你的旅行，私人不再拥有土地和住宅，也就是你不再拥有个人的私人资产，实际上是叫剥夺了你个人资产。然后呢，企业，也不能拥有企业。然后你要居住在15分钟城市，就是指定的地方居住，不得随意移动。然后禁用天然非合成药物，也就是说以后你只能吃他们给你制造的这种药物，而且要强制疫苗，强制使用它的货币，强制要被进行叫社会评分制度管理。这就是整个什么呢？叫那个议程的大概的整个这个内容。那这个内容我们把它详细罗列一下，用这个联合国的议程的方式罗列，当然让大家更容易看得懂了。好，请到第9页。第9页就是什么？大家可以你可以去查到这个联合国，你在这个网络上直接查联合国2025议程，你直接卡就可以出来这个，或者2030议程就可以出来了。你可以看到我画红线的部分，是跟你直接相关，让你看得见摸得着的，并不是说画红线的之外跟我们有关系，我们让直接看得见的。首先一个，大家可以看到叫所有私人资产终结，以后你没有私人资产，你没有房子，没有车辆，你可能有你的账号，但你的账号是受控的。你住在哪儿，他都给你指定。然后呢，不仅是没有私人资产，你还没有家庭，叫家庭单位终结。以后没有家庭。大家知道，在这个柬埔寨的1975年的时候，柬埔寨革命的时候，那时候实施的叫男营和女营，就是男人是组成一个团队一组，女人是组成一组。然后呢，定期的可以相会，但是没有家庭概念，生出来的孩子也不属于你，属于政府。然后呢，这个。要强制人口减少，控制人口增长和人口密度，就是把人口强制压制在10亿以下，最好是安排在3亿，这是他们的计划。而且现在这个计划已经实施了一大半了。然后呢，要强制性的多种疫苗，要植入芯片，在什么呢？就是说对你的这个出行、行为和思维进行控制和追踪。然后呢，在全世界实施社会信用体系，就是中国共产党在中国大陆搞的那个社会信用体系，他要实施这个。然后以后你的孩子2岁之前是由你抚养，2岁之后政府带走去抚养，也就是说，这个孩子跟你之间没有家庭纽带关系，没有亲缘纽带关系，就完全给你隔离了，就相当于把整个家庭为单位的人类传承模式、文化模式、感情模式。血缘模式全都给你中断终结掉。然后呢，这个政府要控制所有的企业，就是你个人不可能有企业的。然后没有私人农场，也不允许你私人养殖。这个以后呢，就是说灌溉结束，也就是没有农业了。以后靠什么来吃？来产生食物呢？就是他们用现在的基因技术去给你制造人造食品给你去吃。然后呢，这个。禁止天然合成的药物，就是说中药和这个过去的这种传统自然疗法全都给你终结。这就是你可以看到，这就是整个议程的内容。这个内容的目的是什么？很简单，就是控制2个字儿，就是要把所有的这些全世界的人变成人矿。光把中国人变成共产党的人矿还不行，
要把全世界的人都变成他们的人矿，这就是它的核心目的。那么在整个这个邪恶的这个议程，大家看到现在知道这个议程很邪恶，甚至你会认为这个邪恶议程根本不可能实现，而且你认为可能离你很远，也可能认为是天书。但是呢，很不幸，请到我的第10页 ，DEI 就是联合国2010-2030议程的有机的元素，它不仅是存在，它在整个社会当中一直都存在，而且在我们生活当中已经存在了好几十年了，而且人们对它已经欣然接受。它在整个社会中造成了一系列的问题，因为时间限制，我这点不能一一再叙说，大家可以去了解去总结。比如说，在这个美国华盛顿出现的直升机和那个民航飞机相撞事件，这个相撞事件其中有一件事情，也是造成这个相撞事件其中的一个因素是什么呢？就是由于他们实行的是 DEI 的这个政策，也就是所谓的包容，所谓的这个多元文化，所以他们要求必须是有一定肤色的人才能够担任空管人员，而不是说你的技术符合不符合要求，而是你的皮肤符合不符合要求。结果呢，他们选择的都是没有经验的这个有色人种作为这个空中服务人员，这些人员在整个过程当中出现了一个巨大的失误，说导致这个飞机航空出现了一个巨大的一个破坏。这个问题是其中 DEI 的问题当中的一个表现型，这种表现型是存在着任何地方都存在着，就是所谓的强调政治正确，所谓的强调的肤色的比例，造成什么呢？质量上、管理的能力上，还有经验上，还有这个事实上很多的问题出现了这个叫参差不齐，出现了质量问题，出现了质量控制问题，出现了风险问题，导致出现了现在很多的东西。同时呢，还多了很多内容，请到我的第12页，多了很多内容，多了什么呢？叫压制言论自由。所谓的以这种思想多样性为规则的去压制你的这个自由，然后呢去影响你的心理和文化，然后呢这个影响你的经济和效率，然后你会看到什么呢？看到很多以政府名义的拨款在推动所谓的这个叫多样性的文化、包容性的文化，就是所说的 DEI， 但最后带来的结果呢，是对你社会的这种破坏。倒过来解释是什么概念呢？应该是说，以文化破坏文化，以文明破坏文明，以秩序破坏秩序，以法律破坏法律的一个最终的结果。然后目的是什么呢？很简单，他要实现他的这个2021到2030计划，有一项很重要的事情，就是破坏你的文化传承，破坏你的世界普世价值观。这是他们最重要的。但是呢，人们有一个印象，有一个记录，有一个你对历史的这个叫可依据的一个东西是什么呢？就是书籍。所以说呢，联合国呢还在干什么事儿呢？还要出现一个现代版的焚书坑儒。好，请到我们的第13页，你可以看到联合国的教科文组织和联合国其中有一个议题，这个议题是包括在2030里头。它要干嘛呢？它要把所有的纸质版的书籍的原件，所有的纸质版的这些资料的原件全部都要什么呢？都要给它处理掉、焚毁掉，或者是给它这个销毁掉。而且他把它立法，说谁要是持有这种纸质版的原件的书籍，谁持有原件的这个纸质版的资料，全是犯罪。让你规定你只能使用它的电子版，也就是说你以后看到的书只能是电子版。只要你是使用电子版的书，他们就可以让它在资料库里头，让真正的书籍消失，让真正书籍的内容让你永远看不着。这就是什么呢？对全世界实施的一次文化上的一次大的这个叫删除，也就是对于历史文化的一个大的删除。以后你只能看到的白雪公主变成了黑皮肤的白雪公主，然后真正的白雪公主的书籍你会永远看不着。这就是什么呢？你可以看到他们从一个简单的文化的渗透，一个文化的阉割，就可以让我们人类失去对过去的记忆，也就是失去了过去的所有一切文化的传统。你看到的都是现在，然后他用什么呢？用毒品，用这种华丽的这种3D 的游戏，用这种华丽的词汇引导你说这就是现代生活，这就是平等，这就是包容，这就是多元文化。说他对人的这种侵害是非常的严重的。正是因为这个看到美国看到了这个因素以后，看到了这个问题以后，他对了不光是对美国产生了问题，对世界尤其是欧洲欧美国家都产生了严重的问题，严重的影响。这种问题呢还在深化当中。但是呢我们看到了一个好的一面，就是美国最先开始了
这个觉醒。好，请导播到第14页，你可以看到国会首先开始立法，立法呢就是说停止资助任何的DEI 的这种宣传和 DEI 的这种机构的存在，所以说不给他钱，断他的资本，断他的这个叫血缘，让他开始停止。第二个呢，请导播的第15页，川普总统呢下行政命令去废除 DEI， 就是说在美国政府机构所有的 DEI 机构全都给你废除掉。不仅如此，请导播到第16页，你可以看一下，川普总统还发了一份备忘录，让全部美国任何的有 DEI 的机构解雇所有的 DEI 的员工，也就是说，让这个机构瞬间消失，瞬间给你铲除掉，让它不再对整个美国社会构成任何的持续性的影响。但是它已经造成的影响，事实上已经存在了。这种影响已经在我们人的心目当中，其实已经长时间存在。比如大家过去看到的这个彩虹运动，对吧？现在没有人对彩虹运动是拒绝的，过去发生了很长时间了。而且呢，这种彩虹运动还一直在持续当中。它实际上你看到的是一种所谓的彩虹运动，它是一种潜移默化的对传统文化的一种破坏，对传统那个叫世界观的认知的一种破坏。然后呢，让你觉得它是正常的，让你觉得它是这个习惯的。所以说呢，这种彩虹运动已经在我们很多的人心目当中已经完全固化了，而且没有人认为它是对我们人类社会是有危害的。但事实你可以看到，它的背后，它在铲除你所有的历史文化，不仅是铲除历史文化，还要铲除你对所有文化历史的记忆。除了我们这些老的人还有记忆以外，对于年轻人来讲，完全是重新的开始。也就是说，这个世界它利用的人的这种忘却，利用的人的这个搜寻资料的这个范围的限制，让以后的人类生活在他们圈定的一个空间里头，让你看不到变化，让你看不到以前的文化是什么。很简单，就像我们以前，现在大家都说啊，这个尤其是中国大陆，对吧？一说中国的传统文化，3000年、5000年，好一点的说到8000年，实际上中国传统文化远远不止这个时间，它甚至有可能有12万年。但是呢，你从历史的书籍当中，你从政府宣传的这些内容当中，你是看不到的，它也不让你看到。为什么会不让你看到呢？因为它让你产生不了对比，它也不给你提供这样的资料的这个展示，所以你看不到真相。因为你看不到真相，你就会生活在他给你圈定的思维空间里头。你认为他给你的虚假信息、阉割的信息就是正常的信息，所以你保持这种信息条件下，就会产生无数的错误认知，而且他不给你纠正，还要利用你的错误认知去诱导你。目的很简单，就是2个字儿：控制。那么过去美国的好几任政府，请导播到第17页。过去美国的好几任政府，他们一直在持续的推广 DEI， 已经在美国的社会当中，大家可以看到彩虹运动，不仅是在美国、在欧洲、在加拿大，在所有的西方民主国家都出现了彩虹运动。不仅是那儿出现了，连台湾都出现了彩虹运动。大家都对这个视而不见、司空见惯的一个过程。那么它的结果是很简单，就是美国过去几任政府持续的。美国的国家的税收，老百姓纳税人付的钱去干嘛呢？去支持推动的这场所谓的这个包容多元文化的一种这个平等的一种所谓的这种文化的一种革命或者是输出。但真正的目的呢，它是为了铲除全世界对人类的人性的这个标准的一次变革，对人的标准的这个认知的一次删除。实际上对全人类来讲是从什么呢？叫他用疫苗伤害了我们的健康，对吧？用这种叫什么呢？这个 CBDC 就是一个政府、一个银行、一个货币的这种绝对的中心化的货币来干嘛呢？来这个伤害你的财富。再用什么呢？再用这种 DEI 的方式呢，去删除你过去对文化的记忆。然后最终把人类圈禁在一个羊圈里头，像羊一样的养殖着，像羊一样的顺从，然后呢，也让它就是说对你的这种完全掌控之下呢，形成叫全世界的人矿，这就是他们最终的邪恶的目的。而这种邪恶目的已经持续好几年了。美国过去历任政府都把这个列为政治正确的思维方式在做事情，而且呢，这些底下推动这个 DEI 的人也是用政治正确的东西进
行考核。其实很简单，这就是用资本推动的，用这种持续不断的美国纳税人的钱推动的一次邪恶的一个议程当中的一个元素，也就是说意识形态的工具，直到今天，直到现在还在发生。那么美国是带头终止了这个事件的这个继续，但是呢，它对社会造成的影响依然存在，它对文化造成的影响依然存在。就像我们刚才给你介绍的2025年的白雪公主的整个影片，就已经彻底扭曲了过去的传统的这个文化的传说、文化的传承，以及里边这个白雪公主的永恒的形象，你可以看到彻底的一次颠覆。同样，他们在其他的文化元素方面，在其他的你这个普世价值观方面的，都会给你进行颠覆。那么同样，你对你的人性的理解，对于这个人类自由、自由言论以及国家主权，对吧？国家主权的这种独立的一种颠覆，也是在这种文化传承当中给你直接颠覆掉，让你在不知不觉当中丧失了个人的自由，丧失了国家的主权。那么今天我们给大家通过一个简单的小片给大家回顾一下，让大家看到 DEI 作为一个什么呢？作为一个意识形态的工具，它对我们的人类的伤害有多重，而我们在这个整个世界过程当中很少关注到它的问题，甚至觉得 DEI 是一个就相当于一个可有可无的机构，你还多了一份工作的机会啊，没有它你好像似乎也无所谓。其实呢，它对我们人类来讲是一个毒瘤，而川普总统在总统令当中，相当于一个外科手术的专家，及时的用手术刀切除了这个毒瘤，也就是对人类世界的这种最大的影响的一个文化，意识形态元素被切除了。但是呢，这里头就告诉我们一个，为什么我们一直说共产党是世界万恶之源？你可以看到，对文化的这种渗透，对文化的这种侵袭，对文化的阉割，以及对这个儿童就开始的洗脑教育。这就是开始什么呢？在广撒中共的这个红毒的种子。那么现在你看到的全世界出现的这种，是非不分，对共产党的这种包容的这种态势的出现，就跟他们这个洗脑是有极大的那个影响的。特别是周哲战友自己亲身经历，你的孩子接受的教育，你的孩子问的问题，你的孩子思维的方式，都在过程当中多多少少透现出来DEI 的这种影响。这就是我们今天想谈的内容。我现在把时间还给周哲，看看周哲有什么要补充的，或者是有提问的问题。好的，谢谢。好的，谢谢盘古大哥，谢谢，非常感谢。刚才在直播间里还说呢，谈到这个白雪公主，我一下子就想到了这个几年以前啊，孩子小的时候就是一直在读什么格林童话呀、安徒生童话，这些都是耳熟能详的了。然后突然有一天读到了法国作者写的一个孩子的小故事，然后突然这个白雪公主就变成了非洲的黑珍珠。当时也没有觉得那个是文化渗透，我没想那么多，然后都感觉故事前后逻辑啊、思想啊、内容故事啊都挺好玩的，也挺有意思的。孩子也顺利的接受了，但是通过这个 DEI 的这个教育和他的这个潜移默化的这种渗透，然后一下子就想到了，哇，原来这个就是不知不觉的就把我们的脑给洗了，然后这孩子逐渐的就接受了啊，从白雪公主过渡到了黑珍珠了，所以这是一个问题。那么通过刚才盘古大哥讲的这个事情啊，我们说这个2030，我第一次听到这个的时候呢，实际上挺晚了，是2018年的时候，我说我看到这个荷兰的有一个记者，然后他做了11集的一个纪录片，就谈到了这个当时说的是 Illuminati 叫光明会嘛，然后里边整个这个光明会的来历啊，然后包括它2030议程。所以我想问的问题呢，就是说他为什么刚才盘古大哥提到了他这个2050议程，为什么他这个日程的这个时间一再的往前推？那我们刚才看到这个上面有一张 PPT 上有什么比尔盖茨啊、福奇啊，还有这个基辛格，还有一个施瓦布，那么一个已经死了，另外3个是他们创造这个2030议程的这些人活不到2050、2050吗？所以才逐渐的把这个时间往前提吗？还是他们这个是为什么定在这个时间点要把这个议程？应该这么来理解这件事情啊，实际上是跟共产党的起源有关系。现在你可以看到，这个不管是全球主义、国际共产主义、这个深成政府，还有这个世界经济论坛，还有中国共产党，他们做的事情都是一件事情，都是一个就是1776年这个光明会光照邦在德国成立的时候的主导思想，一直延续到今天。这个世界上很多的过去历史上发生的大事情都跟他们有关系。
任何这个血腥的这个政治运动都跟他们有关系。这是他们要对全世界进行控制的一个主导思想的一种延续。其实今天大家看到的这个2021到2030议程，它的起始时间点是在120年前就有了，不是今天才有的。它是由罗马的俱乐部对人类的未来的一次叫规划，也就是说，有人他想做人类的主人，他想取代上帝，他想对整个人类进行控制。他就做了一个策划，这个策划呢，中途有好多次实施的过程，其中一次最典型，大家可以去比较，大家可以查这段历史，就是柬埔寨。柬埔寨的所谓的共产主义运动背后，就实际上就是在执行参照的就是罗马俱乐部设计的一个对人类未来的一个社会结构的一次尝试。那今天2021、2030的这个议程，就是他通过这个他们这个人类控制的议程在柬埔寨的失败进行了一次修正，修正出来的这个方案就叫2050议程，是以联合国的方式在全球推行推广的一个过程。那么期间这个疫苗病毒是手段，疫苗是目的的，这个是其中的他们实行2050策划中的一个环节，是其中的一个分支，也就是其中的一个元素。另外的这个气候变暖，零碳税收的这个方式是它的另外一个手段，另外一个措施。然后在它这个疫苗是手段，在这个病毒是手段，疫苗是目的的这个政策实施成功以后呢，他们就把这个政策及时的推广成什么呢？叫全球大流行病条约，也就是变成了一种强制行为。那么去年的5月6号，等于说是第一次失败，但是他们并没有终止这个行为，在今年他们还会有一次推进。因为什么？它是以联合国形式下的一次推广，带着一个合法的、合规的一个帽子，在推广的是邪恶的一个计划，所以我们把它称之为邪恶的议程。但这个议程它原来的计划是2050计划，你可以看到中国共产党配合他们，它有一个2030、2035、2045、2050计划，都是配合他们这个联合国的这个邪恶议程的一个国家地区的一个计划，相当于一个实施计划。那么中间发生了一个变故，就是郭先生倡导的爆料革命。那么这个倡导的爆料革命呢，在以唤醒美国为起始点，也就是用美国作为一个支点，撬动了整个世界，然后呢，让美国及时的觉醒，等于说打乱了他们的这个步伐，促使他们的整个这个议程不得不做出变化，所以他们就把2050的计划提前了20年，叫2030计划。2030议程，这个2030议程实施过程当中呢，那就他因为提前了20年，就很多的事情，他就邪恶的事情都要提前集中去做。那么2025年就是他们要完成他们的邪恶议程当中最关键的一年，那么也就成了2025，就成了什么呢？成了黑白大战的一个焦点，也是黑白大战的一个主战场。那么就是今年这个邪恶和文明之间的一场较量，就在今年会完成。这也是共产党必须在今年被铲除的其中的一个原因，因为共产党也是这个邪恶当中的一个分支，其中的一个邪恶的部分，也是他们的工具，也是他们的支点，也是他们的先锋军。所以说呢，这个2021、2030这个联合国的议程，就是他们为了实现他们邪恶目的，应对爆料革命给他们造成的这种巨大的影响和变化，他们不得不做的一次调整和应对。但是呢，他们低估了美国的觉醒的力量，低估了这个全球正义联盟的力量，所以说现在出现了一个叫一个应该叫什么呢？叫彻底的，相当于权力上的控制上的一次彻底的变化。这次变化呢，一个是变化在媒体上，等于说我们突破了他们的钳制，这个他们过去完全100%依仗的是主流媒体，那么现在主流媒体彻底处在一个叫日薄西山的状态，而社交媒体成了主流。那么我们有了盖特，有了推特，现在的 X， 就说增加了这个社交媒体的透明度，让他们通过媒体钳制人们的这个能力变弱化了。所以他们现在在用立法的手段，想要什么呢？想要夺回他们的这个舆论阵地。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在英国、在欧洲出现的就是这个特点。
但是呢，这个人类的觉醒，就是说，当你涉及到了你的生命，涉及到你的健康，还涉及到你的财富的这种丧失的过程，对人类它是一个觉醒。你可以动西方人的尊严，但是你不能动西方人的钱包。你更不能动西方人的这个叫文明人的他们的生命。当你动了他这两个核心内容的时候，他们就会反击。所以你从美国看到的就是这一点。美国已经开始从什么？从人性的角度，以这个美国宪法为基础的一个最后的一次抗争，重新夺回来了控制权，就是以川普总统作为这个新的这个叫文明之王的。你看到他的重新的面世，让美国的权力重新开始发光。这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叫。美国的黄金时代的来临也跟这个有关系。实际觉醒，实际上是你对邪恶的一个觉醒，对这个邪恶对人类的控制的一个觉醒，彻底摆脱他们对我们的这种枷锁。那么以美国为核心，依靠美国的这种信用，依靠美国的这种信仰的回归，然后再加上美国的实力和美国的经济实力，然后构成对全世界的他们已经被邪恶势力掌控环节的一次什么呢？一次大的爆破。会让什么呢？就是从2025年开始，让整个共产党终结，让整个邪恶势力从这一年开始终结，让他们在2030年之前无法实施他们的这个所谓的对整个世界控制的这个邪恶的议程。那么，川普总统是从断掉他的 DEI 开始，也就是说，让他从我们的底层后代的洗脑思想控制开始，然后呢，断掉他们的这个资金的源头。然后呢，再去铲除他们的组织，然后再去消弭他们的这个恶劣影响，最后呢，让美国先复苏，然后再带领世界统一复苏的一个整个过程。这就是我们通过这件事件看到的整个这个态势的一个端倪吧，或者是一个轮廓而已。好的，谢谢。谢谢盘古大哥。所以郭先生总是说这个2025嘛，几年前就提到2025这个数字特别有重要意义的，所以这个也是一个关键的点。而且呢，想到这个邓小平以前也说过，什么事情都要从娃娃抓起，所以渗透也是从娃娃抓起的，很多这种文化渗透。那其实呢，这里边还有一个关键的点啊，就前面咱们也提到了彩虹运动。其实这个话题呢有点敏感，但是呢也是长久以来，不只是现代社会，其实古代社会也有，就是关于这个性取向和同性恋的这个问题。那么比方说家家都有孩子，我们对这个孩子这个教育啊，或者跟他们解释这些话题的时候啊，应该是不可能是说这个 DEI 教育的这样的一个走向了，所以我们应该是从哪一个角度呢去引导孩子，或者说如何跟孩子做一些解释呢？我不知道，因为这个东西本来就是你的一个自由嘛，每个人的这个取向问题，我不知道您是有什么见解啊？关于性取向的这个问题呢，事实上是存在着一些乱象的，而且在古时候就有，尤其唐代的有娈童的这种行为，其他的朝代也有，就是说这个饱暖思淫欲都有这些问题。这些问题到底是因为这个饮食方面产生的问题呢，还是文化方面产生的问题呢，还是因为毒品产生的问题？这个都很难去界定它。但是有一条就是说，它是一种个别现象，绝对不可能成为社会主流现象，这是一个事实，它是事实上存在的，你不能简单的用好坏对错去评价它。但是呢，他们把它做成了一种文化，做成了一种运动，这就不正常了。不正常在哪里呢？这种对性的这种否定，实际上是对自然的否定，对上天的否定，因为上天创造的人就是男性和女性，没有中间的这个状态。但是呢，他们通过这种彩虹运动所谓的这种乱性的方法，实际上是否定了这个叫两性的存在，也就是否定了自然。否定它的目的其实不是在否定性，而是在否定整个社会的基本家庭单元。因为一个家庭是由一个男性和女性组成的一个家庭单元，这个家庭单元不光是性别之差，更多的是什么？它是一个文化的传承的一个节点，也是经济元素的最终的一个节点，因为它要实现对你的这个财富的剥夺，对你的这种文化教育的传承的剥夺，首先要打破的就是这个家庭的最基本单元，它是一个人类文明价值观的最后的堡垒。所以它的这个彩虹运动真实的目的呢，是破除家庭的一种手段，从小就让你孩子失去了对性的正确的认知，那也就是说打破了你对家庭存在的基础要素就没有了。那么他的脑子当中是没有家庭概念的。当一个社会没有了家庭，就没有了一个最基本的文化单元没有了。
没有了血缘的这种传承关系，也就没有了文化传承关系，也就自然就没有了你的这个叫传统的保持的工具和渠道。真正的核心目的，邪恶目的在这儿。所以他呢，这种从潜移默化当中，他影响不了我们这些老的人，有一个固化认知的人，他影响的是孩子，影响的是下一代。而且呢，大家知道，孩子对这种色彩缤纷的这种世界，就总是存满了好奇心，用好奇心替代了你应该有的一个正确认知，而这个认知实际上是对传统文化的一次严重的一次叫渗透和颠覆。人们没有意识到这一点，现在大家知道了。这种所谓的彩虹运动，所谓的这种叫多性别的这种认知，就是一种制造的是一种混乱。也就是说，用这种混乱，用这种新奇去替换过去传统的固有的一个正确的认知，也就是说你对世界的认知、对自然的认知、对人类传承、延续、繁衍的一个认知，甚至文化的认知，都彻底被颠覆掉了。说它的非常邪恶之处在这里。随着你对这个DEI 的终止，也就是说对这种彩虹运动就可以终止了。那它未来没有钱的支持，没有资本的作恶的话，那这些运动自然会戛然而止。那么人们重新会恢复对自然的正确认知，对性的认知，对叫什么呢？这个性别的认知，对社会的认知，对家庭的认知，重新回归的一个过程。但是这个回归的过程呢，已经出现了一种混乱。它的回归呢，就需要付出更多的代价，也需要更多的用家庭、用爱、用信仰、用宗教，重新回归人类繁衍的基础的一个过程。所以他们这个DEI造成的这个对人类的影响是非常非常的严重的。over， 谢谢。好的，谢谢潘谷大哥，非常的精彩啊！那我们战友都是有福的，是不是啊？最起码能保证整个家族脑子都是清醒的，所以呢，战友们的后代也是有福的了。那太感谢潘谷大哥今天精彩的一个讲解啊，也感谢我们的导播跟着北美教练。那谢谢全球的战友们来观看我们的节目，我们就下个星期二再见了。好的，谢谢，我们下期再见。Hey, Real America's Voice family. Are you on Getter yet? No? What are you waiting for? It's free. It's uncensored, and it's where all the biggest voices in conservative media are speaking out. Download the Getter app right now. It's totally free. It's where I put up exclusively all of my content 24 hours a day. You want to know what Steve Bannon's thinking? Go to Getter. That's right. You can follow all of your favorites. Steve Bannon, Charlie Kirk, Jack Posobiec. And so many more. And the best part? You can watch Real America's Voice right there on Getter. Live. So join the conversation. Hop on the Getter chat room. Engage with patriots who are just like you. Good morning, Getter friends. We're breaking news, we're delivering the truth, And we're doing it on Getter Every single day. So don't wait. Download the Getter app now. Sign up for free and be part of the movement. It isn't just an app. It isn't just a social media platform. It's a community.